真的是超大个了。先来个小个的，开开嗓子啊！这里面这羊脑，最后一口我干了。今天咱们来一个牛肠，不吃羊肠，不吃圈肠，再来个牛肠吧。哎呦我去，油太多了。这个必须得来个蒜了。我咋感觉就是现在用筷子用的都不得劲儿了呢？用手用习惯了，用筷子就感觉冷不丁的，不是那个味儿。走着。
好吧，太烫了。就这种的血肠，吃着最嫩最嫩的了。哇，超嫩！这里面就跟那个鸡蛋清炫那个鸡蛋似的，老嫩乎了。今天咱们来个大捆肠，还有圈圈肠。奶油的大圈肠，爆油了。吃圈肠还得吃大个的好吃。都是油。嘿，姐妹们，咱们今天吃满油的大捆肠，你来个这个吧。没有瘦的都是都是稍微比较肥一点的。
看，点关注哈，来了。要小调料吗？你能吃了就吃，不能吃的话就不能吃，别吃了啊。给我留着就行了啊。哎呦，太香了！你还能吃吗？不能吃给我吧。你吃慢点。哎呀，我这个学长真的来喽，走着。烫不烫？烫就慢点吃。你汁太大了。都嫩了。我不吃。好久没吃这个了，真香啊！今天咱们来个四件套，走着。老花。中老花。土包肉。